看吃了我给你吧。这没饭吃。对。呵。这个真的。行。我跟你说啊，别个称了，我把最愿意做，但是我知道我那个。这几号？好舒服，那就好了哈。你要不看也行，你不看会好一点。看你紧张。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别动，哦，这差不多了，别动，别动。真的可不挣。这嘛对他们都给我钱，给钱，因为给钱死的，切我米给钱，我拿米给他们吃。你相信啊？啊？啥程度？你都没写了，要不能搞不了。对。哎，有腿，让他嘴里吃有腿，是不？没事。好，没事。好，没事，不是，好的。好的。来，拿就好了。好了，走了。
那就好了。哎，这个吃那药的是。我也搞过这个，我有2个脚趾跟大脚趾头也搞这个，搞的都全死了。你们这回指甲搞一个多少钱150，包药的。把指甲盖都包掉了。对，破指甲全部搞掉。今天给陈楠，啊？今天给收回来。现在都没了，你吃指甲都在几年？还行，你的指甲有手指甲有劲。这个黑的什么？那没事，啊？那没事。